大家好，我是小云朵。我是云朵爸比。我是云朵妈咪。你知道吗？原来白鲸吃东西的时候会变成嘟嘟嘴，还有蜈蚣啊，有很多只脚，但绝对不会打结。企鹅其实穿了4层外套保暖呢。还有皮很厚的犀牛，竟然也怕被蚊虫叮咬。那在开始介绍动物的秘密之前呢，先来念一下新增的留言。有朵朵的留言，朵朵说：“我想知道小白鲸的秘密。”还有 KC 弟弟 ，KC 弟弟说：“我好喜欢听云朵妈咪的故事，可以在一集恐龙的秘密吗？我想许愿包头龙、蛇颈龙、肿头龙、南方巨兽龙的秘密探索。”谢谢云朵妈咪。好啊，还有没有小朋友想知道哪些恐龙的秘密呢？赶快留言给云朵妈咪，云朵妈咪再来准备一集恐龙秘密大探索哦。那现在小朋友的留言不是只有在我知道单元会念出来哦，云朵妈咪呢有看到新增的留言，也会在其他单元的最后念出来，不然我知道单元会有太多的时间在念留言，然后介绍动物的时间就会变少。像是在142集的卡通奇想，柯南追捕神偷胡巴杜巴的节目最后，还有137集的卡通奇想与突突犬的抢夺皮卡丘之战的节目最后，也都有念出小朋友的留言。如果没有听到，可以再去听听看哦。如果云朵妈咪呀，真的都没有念到你的留言，那可能真的就是云朵妈咪没有看到。可以在每一集节目的资讯栏里的我要留言连结，或是到小云朵哒哒哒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再来留言一次哦。那这次的我知道动物秘密大探索要来介绍的呢，是品言、朵朵想知道的小白鲸，还有以容、小云朵、阿丽亚、Romeo 和 Fifi 想知道的蜈蚣， Lilo 和凯凯想知道的企鹅，还有玲玲想知道的犀牛的秘密。那这一集的节目要开始咯。动物秘密大探索。白鲸、蜈蚣、企鹅和犀牛。上集。白鲸，大海中的白色歌手。小朋友知道白鲸长什么样子吗？它的头圆圆的，然后它全身都是白色的。它白色了，然后头圆圆的。倒着讲，没有完全一样。白鲸最大的特色，没错，就是你们说的，它们全身都是白色的。不过，小白鲸刚出生的时候并不是白色的哦，而是灰色或是深灰色。是随着年龄慢慢的增加，慢慢长大的时候呢，它们的颜色才会越来越淡，大约到5岁、8岁之后才会变成漂亮的白色。那成年的白鲸，就是长大之后的白鲸，通常可以长到4到6公尺，就像我们睡的双人床2张到3张，床头床尾相连的长度这么长哦。那成年的白鲸的重量可能超过1000公斤，比一辆小汽车还要重耶。然后它们的头就像刚刚小云朵说的，圆圆的，就圆圆胖胖的，额头前方有一块柔软的脂肪组织，肉肉，也不是肉肉哦，它是脂肪哦，所以头头那个肉肉不怕冷。对，你知道脂肪不怕冷，对不对？妈妈有很多脂肪。我没有很多脂肪。好，等一下回到小白鲸，小白鲸额头那一块柔软的脂肪叫做额龙。额龙就是额头的额，隆起的隆。那这块圆润柔软的额头不是只有可爱而已哦，还能帮助白鲸发出声音和接收回音，也是他们表达情绪的工具耶。
白鲸会利用推挤、扭动、膨胀这块脂肪组织来表达开心、好奇或是生气的情绪。因为脂肪不像肉一样很结实，比较软，所以它可以推挤、扭动、膨胀这样子。好哦。白鲸呢是一种生活在寒冷海洋中的大型哺乳动物，主要生活在北极附近的海域，例如像是加拿大、俄罗斯、格陵兰和阿拉斯加附近的海洋。所以白鲸不像其他鲸鱼那样有背鳍，因为白鲸生活在布满浮冰的北极海域。没有背鳍可以避免在冰层下方游泳，或者是他们需要呼吸的时候必须冲出冰层或破冰呼吸的时候，背鳍遭到割伤或者是卡住。还有因为背鳍突出在身体外面，很容易散失身体的热能。那白鲸现在这样平滑的背部能够帮助白鲸在水中非常灵活的游动，而且减少能量的消耗。白鲸真的是海洋的歌手耶，它非常喜欢发出声音，它们会吹口哨、尖叫、咕噜咕噜咕噜的叫，甚至发出像是小鸟唱歌的声音哦。因此许多人都会称白鲸是海中的金丝雀。那金丝雀就是一种鸟，然后它的叫声很好听这样子。那白鲸也跟金丝雀一样，喜欢发出各种好听的声音，所以很多人都会叫它海中金丝雀。好，那小朋友知道白鲸为什么喜欢发出声音、喜欢唱歌吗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。好，那在收听的小朋友也想想看哦，看你们可不可以猜猜看，为什么白鲸喜欢发出声音、喜欢唱歌呢？其实白鲸发出声音不是真的在唱歌，他们的声音其实有很多用途哦，像是其实他们是在和同伴聊天，是在呼叫家人，或是在寻找方向，有可能是在侦测猎物，或者是在黑暗的海水中导航，就知道自己要往哪里游。想象一下哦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你闭上眼睛，然后走进很黑很暗的房间，是不是很难知道前面有什么？有时候可能会不小心撞到桌子撞到椅子。但是白鲸可以发出声波，它们发出声音也就是在发出声波哦。所以白鲸在发出声音的时候，就会利用回声定位来找东西。然后它们发出声波之后，声音碰到鱼群或碰到冰块就会反弹回来，白鲸就会知道说，前面有没有障碍物，还有哪里有食物，或者是同伴在哪里。那白鲸住在哪里呢？白鲸最喜欢寒冷的海洋，北极附近的海域一年有很长的时间被冰覆盖，但是白鲸却非常适应这种环境。刚刚也有提到，白鲸主要是生活在加拿大、俄罗斯、格陵兰和阿拉斯加附近的海洋。那它们身上有厚厚的脂肪层，最厚可以达到15公分呢，就像穿着天然的羽绒衣一样。这层脂肪可以帮助它们保暖，也能储存能量。那之前介绍海豹的时候也有说过，海豹身体胖嘟嘟、圆滚滚的，也是因为身体里有很多脂肪。那这些脂肪就像是厚棉被一样包裹住海豹的全身，可以帮助海豹保暖。但是海豹的脂肪大概有5公分这么厚，白鲸的脂肪有15公分呢，所以白鲸穿的外套比海豹还要厚哦。那小朋友知道白鲸吃什么吗？浮游生物吗？对，他们有吃浮游生物哦，还有吃别的。海草？没有，他们没有吃海草。白鲸是肉食性动物，所以他们会吃鲑鱼、鳕鱼等等的鱼类，然后还有头足类，像是鱿鱼、章鱼等等，还有甲壳类，虾蟹海虫甚至是小云朵刚刚说的浮游生物，大型的浮游生物、小的浮游生物，他们都会吃。因为这些食物呢，大多都是属于底栖动物，所以白鲸通常会潜到大概深度20-40公尺的海中去寻找食物，甚至可以深潜到
700公尺的深海去找东西吃哦。那他们觅食就是找东西吃的时候呢，白鲸会将嘴唇缩皱，就是缩起来，然后嘟的皱皱的，成那嘟嘟嘴，对，嘟嘟嘴就缩皱可成爱，可爱。其实它是要吃东西，缩皱成吸吮状，就很像在吸东西。你看那个吸尘器，用那个吸管啊，喝饮料的时候，嘴巴这样呜这样嘟起来，皱皱的吸吮的样子，那是因为白鲸的牙齿没有办法撕咬和咀嚼食物，只能用来固定食物。也就是说，白鲸不能像虎鲸那样凶猛的撕咬猎物，它们通常是把食物整个吸入口中，然后就直接吞下去了，所以它们都只能吃小生物。那小朋友知道白鲸的天敌有谁吗？就是谁会猎捕白鲸呢？猜猜看。爸爸先，爸爸先好。虎鲸吧，虎鲸，还有呢？虎鲸，虎鲸。还有北极熊，对，虎鲸跟北极熊，他们两个就是白鲸最大的天敌。因为北极熊会守候在那个结冰的洞口哦，然后耐心等待白鲸浮出水面换气的时候突击。因为白鲸它需要呼吸，对不对？它浮出来的时候，北极熊就刚好把它抓住。要吃掉。对，不过说起天敌，所有的野生动物共同的天敌会是谁呢？人类。对，人类。因为人类会制造什么？垃圾，然后造成海洋污染，然后又很喜欢吹冷气、砍树、浪费食物等等，造成全球暖化，然后冰层减少，让白鲸的生活范围和环境就越来越不好了。然后再加上船只的噪音，海洋中的噪音会干扰白鲸沟通，也会阻碍它们的回声，对不对？回音。所以会让他们很容易找不到方向，找不到家人，找不到食物。人类真的是饿死。对，人类真的是很多动物的天敌耶。然后白鲸还有一些小秘密哦，像是白鲸会换皮耶。许多人不知道哦，白鲸竟然会换皮，就是每到夏天他们会游到比较浅的河口，利用沙石摩擦身体，把老旧的皮肤磨掉，有点像我们用那个沐浴球或那种洗澡的那种比较粗的那种沐浴巾，然后来洗澡去角质的那种感觉。还有白鲸能够转动脖子哦，白鲸是唯一能够转动脖子的鲸豚类动物诶。大多数的鲸豚为了在水中可以快速的游动，它的颈椎骨已经愈合在一起了，这样呢可以维持它们的流体力学，就是让它们游得比较快。所以它们的脖子就无法弯曲。但是白鲸呢，它却保留了没有愈合的颈椎。那没有愈合的颈椎呢，让它们可以很灵活的点头、左右摆头，甚至转动头部。蜈蚣，拥有超多脚的夜行猎人。好，介绍完白鲸，接下来要介绍蜈蚣咯。小朋友对蜈蚣的印象是什么？就是说到蜈蚣，你会想到什么？它有很多只脚，很多只脚，然后买鞋子要花很多钱。买鞋子要花很多钱，真的，有些蜈蚣到300只脚哦。恶心。恶心。对，有人看到蜈蚣就是长长的，然后很多只脚，真的会觉得很恶心哦。对，跟马路很像。对，跟马路有点像。很多人可以骑摩托车骑在马路上吗？不同的马路很多人看到蜈蚣的时候，第一个反应真的就是哇，好多脚哦，看起来就像一列会爬动的小火车一样。那蜈蚣呢，是属于节肢动物，和虾子、螃蟹、蜘蛛其实是有亲戚关系的哦。它们在地球上已经生活了数亿年，比恐龙还要古老诶。那蜈蚣到底有几只脚呢
300多只。300多只。那 Daddy 呢200多只吧。？200多只。其实你们说的也都对，因为呢，蜈蚣不同有些的300多只，有些200多只。不同种类的蜈蚣脚的数量也不相同。蜈蚣呢又被称为百足虫，就是有100只脚的虫，但是它们的脚不一定只有100只。不同种类的蜈蚣脚的数量也不相同，有些只有30只脚，也就是15对脚，一对就是2只脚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们有15对脚。有些超过300只脚。科学家发现，蜈蚣的脚的数量啊，通常是奇数对，就是会是13对、15对、17对，就是奇数对。什么是奇数？1、3、5、7、9，不能够被2整除的整数就是奇数。也就是说，蜈蚣的脚不是15对、21对、171对等等的，绝对不会是50对脚，就是不会刚好是100只。那蜈蚣的身体构造呢？其实蜈蚣的身体是由很多节，一节一节的那个节组成的，每一节通常有1对角。那它们的身体外面有硬壳哦，像盔甲一样可以保护自己。蜈蚣的头上有1对触角，1对毒爪，然后由单眼组成的集合眼。蜈蚣的视力非常的差，很差，它们的视觉很模糊，无法看清楚影像，就像妈妈把隐形眼镜拿掉一样。主要的作用呢，只是用来感测光线的强弱，比如说哇这边好亮好亮，就知道说哇这里是有太阳的地方，它要避开，然后去找阴暗的地方。那因为蜈蚣的视力不好，所以蜈蚣演化出很强大的感官来弥补它眼睛不好这个缺陷，像是它有很灵敏的触角，蜈蚣头上1对又长又细的触角布满了化学受器，用来探测周遭的环境，感知气味和寻找猎物。还有啊，蜈蚣身上微小的细毛和步足，步足就是那些脚，对震动极度敏感，就是它的脚在爬着在走的时候，那我们人类走在那个地面上，它会有感觉吗？会，所以他就知道说，哎呦，旁边有东西经过，但是他可能看不清楚到底是什么动物。有震动，一点点震动，它就可以感觉得到哦。一旦有昆虫经过，或是产生气流波动，光是气流而已哦，它们就能够立刻感觉到，然后甚至赶快锁定猎物的位置。那很多人啊，以为蜈蚣只是小虫子，但其实他们是很厉害的猎食者诶。那你们知道蜈蚣怎么猎捕食物吗？用它的毒爪。毒爪，还有呢？哇，就是看起来很吓人。看起来很吓人，可是其他动物会怕它很多只脚吗？你觉得？可能不会吧？可能不会，是不是？好，毒爪，对了，它会用毒爪。好，蜈蚣呢是夜行性的肉食性节肢动物，主要是吃什么？昆虫、蜘蛛、蚯蚓。那大型品种，我们刚刚不是有说有些蜈蚣会有到300多只脚吗？它们这种大型的蜈蚣啊，甚至会捕食小青蛙、小老鼠来吃哦。那它们会怎么猎捕呢？他们会先感测猎物，刚刚有讲，蜈蚣的视力很差，主要是依赖头上的触角来探测震动、气味和空气的流动，借此锁定猎物。锁定之后呢，他们会伏击，还有缠绕，就是多数蜈蚣是采取伏击策略，就是在一个地方不动，等待埋伏猎物，然后他们会利用强健的身体迅速包围跟缠绕猎物，不让猎物挣脱。所以蜈蚣长长的身体原来是可以什么缠绕猎物。接着就是小云朵说的，它们的毒爪会注入毒液。蜈蚣的第1对脚啊，已经特化，就是进化成2足，就是毒爪。它们会用它们的毒爪咬住猎物，
并透过毒腺将毒液注入猎物的体内，让猎物呢快速的麻痹，然后死掉。接着，猎物失去反抗能力之后，蜈蚣就会利用口气。蜈蚣的口气也是很凶的呢，就是大颚跟小颚用它的口气撕裂，并且把它们的猎物吃掉。那蜈蚣住在哪里呢？草地里。草地里？木头里？其实都有可能，只要是潮湿阴暗的地方，不管是石头下面、枯叶堆里、土壤中还是树皮下，只要是潮湿阴暗的地方，他们都喜欢哦。因为他们的身体容易失去水分，所以不喜欢太干燥的环境。那大部分蜈蚣白天会躲起来，晚上才出来活动，这样呢可以避免被鸟类等天敌发现哦。那蜈蚣为什么要那么多只脚啊？这些脚是用来做什么的呢？它要注入毒液，就是他们前面那个特化的毒爪就好了啊。他们要那么多只脚做什么？不知道。可能可以移动比较快吧。移动比较快。好，蜈蚣有这么多只脚啊，主要是为了，没错，提升移动速度。再来就是适应崎岖的地形，还有帮助猎捕食物。刚刚有说，对不对？蜈蚣那么长，它还有一个缠绕，把那个猎物困住的功能哦。还有脚很多很多很多脚，它可以适应崎岖的地形，就是在坑坑巴巴的地上走的时候，它也可以走得很好。它们的脚啊，并不是杂乱无章的乱动哦，不是乱走乱动而已哦，而是像波浪一样。你仔细看，如果有机会看到蜈蚣走路的时候，小朋友可以观察一下，它们走路像波浪一样哦，很协调的前进哦。即使在崎岖不平的表面，也能够保持极高的稳定性和抓地力，然后非常轻松的，就是在各种地形上面走。那面对这么多只脚，蜈蚣会不会打结？科学研究发现啊，蜈蚣的身体是由多个体节组成的。那每一个节、每一个体节、每一节都有专属的神经节在控制那一对脚哦。等于就是他们不是只有大脑一个开关来控制他们的每一只脚，是每一节都有一个开关，都有一个遥控器的感觉在控制那一对脚。那些微小的大脑遥控器能完美协调每一只脚的步调，让他们能够迅速的避开天敌或追捕猎物，而且不会打结。还有就是刚刚介绍的，在猎捕的时候，他们会用部分的脚把猎物牢牢压制、包围缠绕，同时呢，用长在最前方带有毒腺的毒爪给予猎物致命的一击，注入毒液麻痹猎物。好，那蜈蚣呢还有一些小秘密哦，像是蜈蚣的脚断了还能够再长诶。如果蜈蚣失去了几只脚之后，脱皮的时候可以再慢慢长回来的哦。还有蜈蚣跑得很快，有些蜈蚣啊每秒能移动自己的身体好几倍的距离耶，对小昆虫来说简直就是移动得像闪电般的快哦。那蜈蚣是昆虫吗？蜈蚣虫应该是昆虫吧？蜈蚣不是昆虫。对，小云朵猜对了，蜈蚣不是昆虫，昆虫有6只脚，但蜈蚣有很多脚，对不对？有超多脚，所以它们不是昆虫，它们是节肢动物。刚刚有讲哦，其实，那我们看到蜈蚣的时候怎么办啊？可以像打蟑螂一样把它打死吗？不行，恶心，恶心，所以要躲开，要躲开，不是要把它打死。好哦，蜈蚣的外表看起来真的有点恶心又可怕，很像害虫，对不对？但其实它对环境很重要，它是益虫。一般小型的蜈蚣啊，对人类伤害不大，但大型蜈蚣咬人可能会很痛，甚至引起肿胀。不过啊，蜈蚣通常不会主动攻击人哦，除非你去弄它。
对，只有在受到惊吓的时候，它才会防御，才会用它的毒爪咬你。蜈蚣呢，能帮助控制害虫的数量，因为它们会捕食蟑螂、苍蝇、蜘蛛等等的居家害虫。那在自然界当中，它们能够抑制土壤小型动物的数量，所以它们的外表虽然让人家觉得有点恶心害怕，但蜈蚣也是生态系里不可或缺的一员哦。所以如果在家中看到蜈蚣，不要害怕，也不要把它打死，把它扔出去外面就好了。没错，用扫把把它轻轻的扫出屋外就可以咯。而且如果你在家里常常看见蜈蚣，你可能要想一想，可能是你们家太脏乱了，很多食物可以吃，就是很多蟑螂，很多那个蜘蛛、苍蝇，还有家里可能太潮湿了，让它觉得很舒服，所以应该是要先打扫家里哦，而不是把它打死。好了，这一集我知道动物秘密大探索白鲸、蜈蚣、企鹅和犀牛上集就介绍白鲸和蜈蚣的秘密，让小朋友知道。大家一起期待下一集企鹅和犀牛的秘密吧，拜拜。